我们在用原版鱼竿的时候会发现这鱼竿一点手感都没有，于是我搓了个音效包，我把鱼竿改得更像 Java 版的音效，来看看效果如何，手感也是非常的棒。由于他不太会用鱼竿的原因，可能比较呆，加上我之前那个视频的 Java 版组合手感更棒。